当爸爸的在家里的地位超低，养小孩哦真的不容易。有小强。我忍不住要发飙了。放屁，不买了，回家回家。这是买给你最心爱的小狗端端玩的啊。嗯，嘿嘿嘿，小强很可爱，胡须好长哦，把它拿去阳台放生好不好？那儿子是爸爸上辈子的什么人啊？儿子是爸爸上辈子的爸爸吧。哦，那端端呢？他是我上辈子的什么人啊？他是狗不是人。